好，那大家知道这个尺寸，然后偏移复制20，各20，然后再偏移25，因为50嘛，所以各25。那其实这边你可以先确认一下这个位置，30的情况，好，30的一个情况。好，那接下来一样，这个先删掉。我画一条线在下面这个地方，然后偏移复制8。等一下，偏移复制8，让它上去哈。这时候你可以把它修剪一下，留下我们要用的东西啊，修剪一下，把这个确认，然后这个不要，下面这里也都不要。啊，这个可以直接等一下直接删啊，等一下直接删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近色轴的部分的问题啊，近色轴部分的问题，所以我就这样子做，就这样子做哈。然后你可以拉一个建构线，拉一个建构线用角度，然后这里是45，刚好一半的地方近色哦，一半的地方近色。其实你可以450除以20。好，等于45除以2啦。45除以2，其实不用450，除以2就好了，直接除以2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如果这样子不行也没有关系，你就直接输22.5，22.5哦，基本上45除以2就对了，然后过这个点，这样完成这一条线。因为等一下要找近色轴，所以我就选择把它修剪掉，所以因为这个太长哦，有时候你没办法选点，建构线基本上要经过修剪。好，把这边全部选取，好，然后把它近色，那透过这2点，来把它近色出来，好，然后圆角选。先设定半径15哈，所以这里圆角。等一下，再一次，这一个，哦，等一下要这样子选，这一个，那这里产生圆角，好，这里产生圆角，然后把圆角复制40，那这里把它修剪一下。所以这个，那这样就差不多做完，那这些尺寸你都可以量得到，比如说从这里，这个要垂直哈，这边是30哈，那这边刚才30已经量过，那再来角度的部分从这里量到这里，45度的情况，这个也没有问题，哦，其他大概都没有问题啊，所以没特别需要讲。那我现在要讲的是说，选取的状况哦，请你看一下第5章的最前面，5至3页选取的方法，我就以这个为例啦，因为有时候我们要选东西，现在大部分，因为我刚才看同学在操作，看同学问的问题。假设我现在我先解决第一个问题哈。假设我现在选这样子，那这个我不要，这条线我不要，我都选了，那这条线我不要，那怎么办？按住 Shift， 按住 Shift， 这个就不会选到，然后放掉。哦，再做一次哦，我现在选取，按住 Shift， 点一下也可以。好，按住 Shift， 这样好，再选取。按住 Shift 点这个物件，点一下就可以去选掉，好，去选掉。那另外，在我们用删除来看哈，其实近色也是要选物体嘛，复制也要选物体嘛，什么拉伸都要选物体。其实你只要点任何一个东西，它就先叫你选物体。好，我现在以删除为例哈，好，它要选物体。这个时候你可以试试打一些特别的选取方式。我现在要讲的是，除了按住拉框之外的哈。所以第一个叫做 F 离选，
离选。那离选这种方式在5至6页，5至6页。那离选就是用一个围篱啊，用一个围篱，只要在我围篱内，我都可以选到它。所以举例来讲啊，是这样，要经过，要画过它嘛。我现在已经画过3条线了哈，比如说再画过这一条，然后再画过这一条，再画过这一条。好，我先停格哈，我先停格。好，所以我现在选的这一个东西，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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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个东西，还有这个东西。如果平常的方式，平常这样拉框的方式，事实上你没办法这样选到东西，事实上没有办法，你怎么拉？没办法拉嘛，你拉一定会选到别人，那选到别人就要配合刚才那个 Shift， 把它去选掉，去掉选取，好，所以你看我如果按 Enter 了，我如果点下去，按右键结束，它就会选到这些东西。好，这个标注线是因为它延伸在这边，经过它，所以也会被选取，整个就会被选取。所以你看这几个线就会被选取。所以其实你可以去学习，如果有一些比较没办法拉框做的，那我是不是用离选的方式来选？用离选的方式，只要经过它，主要是要经过它。像我现在只经过2个物件那就这2个。所以那条线、那条虚线要经过谁，谁在被选取的状况。被选取的状况。好，另外一个是比较特别的，叫做 CP 跟 WP 5至5页，5至5页。那其实 CP 跟 WP 类似啊，那我们做一下一样。好，你打 CP， 好，注意看它要制造一个多边形，所以按住，你就不断的做点，然后它是虚线框是绿色，按右键输入。那框起来的范围会被选取。好，那另外一个是 WP，WP 的话是蓝色，是实线框，一样你点多边形，但是它把这个东西全部包进来才有算你如果只是沾到边就不算，所以它只有这边这个沾到边不算，就跟我们平常的选举方式，绿色、蓝色其实是一样，只不过它不再是矩形，而是一个多边形。那个多边形到底几边？不是等多边形就是看你点滑鼠点哪些位置，它就只会产生几点的多边形，几边的多边形。它不是等多边形，所以这个你稍微去了解一下，因为这个选举的方式是要去学习，好，那我们这一节课先上到这边介绍给大家，那累了洗个脸吧，OK。